教你一招抬笑肌去练习唱歌，声音立马变得好听。怎么抬呢？首先露出你的上排牙齿，然后呢颧骨这两个地方一直用力，保持这个微笑的动作，不要动，去练唱。那女孩对我说，说我保护她的梦。练完之后你再跟伴奏试试。那女孩对我说，说我保护她的梦，说这个世界对她这样的不多。